那么下面就是讲那个，就是讲我们这个第二个课盘呢，就是依次建立，就是佛陀对解脱者来说是这个无起的啊，就是这个分四个课盘来讲，就是应该这个分四个课盘。那么分四个课盘是哪四个课盘呢？第一是宣说这个内外道道思之差别啊，就是宣说这个内道和外道这个道思的差别。第二呢，了知差别而对佛升起这个敬心之力，就是恭敬心的意思，就是对这个了知差别而对佛陀呢，就是生敬心之力。第三呢，作者通达此义而对佛生行之力，就是作者就是宗喀巴大师的意思，就是作者呢，就是通达此义以后，而对这个佛呢，就是升起这个信心之力。第四是建立这个佛与佛法这个成为正量而这个色义啊，就是建立这个佛和这个佛法呢，就是成为正量而这个色义啊，就是分四个课班，其中就是第一个用两个颂词来讲，就是第一个内外这个内道和外道这个本色的这个差别啊，如是照见禅宣说，你知随行后学者，远离一切诸率损碎啊，就是根除所有过患故，就这是第一个宗旨。然后第二个，就背离你知您知教法者，长久苦行二长久辛苦二修行。凡如互换诸国就我见更为更什么更深故，就这两个总则。首先就是第一个呢，就是说这个这个内道的这个本事啊，就是如火这个殊胜之力，也就是说呢，就是佛陀，就是你呢已经这个如理如实的啊，就是无有任何障碍的照见呢，就是一切万法的这个真正的实相。然后呢，照见了之后呢，如果我们实践的一些傲慢者的话呢，他自己动到了以后不一定给别人说，但是他呢以悲悯心呢，就是为这个所有的这个众生面前呢已经善说，就善说的。所以这个善说呢，善说跟宣说有差别的。一般实践人说说的呢，他不是以悲大悲心引发而说的，所以不叫善说。然后对众生就是完全是有理的这种语言就叫做是善说，以大悲心而引发的，以智慧而引发的，完全对众生有理的话呢，就是叫这个善说。那么佛陀是如理如实的照见一切万法之后呢，就是二这个善说的。所以你的这个睡后者啊，就是我们这个学习大乘佛法的这些人的话呢，实际上呢就是已经这个远离了一切的这个损害啊，就是碎损了。就衰损的话呢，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堕入一个寂灭的那种涅槃的话呢，就是这是轮回当中的一种碎败啊，就不是那个涅槃的一种碎败。如果我们一味的贪执某一种法的话呢，就是这是轮回的一种这个碎损啊，就是轮回的一种碎损。那么我们就是佛陀的这种这个和学者啊，就佛陀的真正这个学习大乘空性的这些人们的话呢，远离一切这个碎损。为什么呢？因为根除了所有的过患。什么过患呢？就是说这个无明啊、我执啊、世执啊，这些呢，在我们这个佛教里面来讲的话呢，所有的一切万法呢，就是在这个生意当中寻找的时候啊，最后呢，就是一切的事是得不到的。这个是万法的这个真理，就是这样的。大宝积经里面也讲了，就是说是自性本来空，无相无有体啊，就是自性本来空，无相无有体，一切诸法中法体不可得啊，一切诸法中法体不可得。所以以真正的这个思想呢，就是其实没有这个我和我所，没有呢就是烦恼这个无明呢，一切这个实有的法呢，就是全部都是没有的。因此说呢，我们就可以说是本是你的这种教法的话呢，那么就是是这个完全是这个正确的。因为所有的这些这个事执呢，就是不承认，所有的这个碎败呢，就是不承认，没有的原因也是根除了这个我执和事执的这个缘故。而其他的这个外道的话呢，就是并非如此，也就是说这个背离了你的这种这个圣教啊，就是背离了你的这个圣教。那么这些这个外道的话呢，就是虽然他们长久呢就是辛辛苦苦的这个修行呢，就是就长期的这个苦行呢，
外道里面就是苦行的人，就是特别多啊。但不管怎么样呢，就是现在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呢，就是应该这个心思外道的就许许多多的这种苦行者啊，就是与好像佛陀在那个这个大庄严经呢，就是大方庄严经里面，大庄严经里面呢也讲了，就是很多的这个外道的各种各样的这个行为，就是无光尊在的这个生辰宝藏能和宗派宝藏能当中也讲了这个外道的就是各种就是不同的这个行为和见解，所以。 他们呢，就是虽然在长期，实际上就是长期当中呢，就是就这样这个做苦行，但因为没有动到这个我啊，就反而呢，好像是他们就是呼唤这个各种各样的这个贪心啊、嗔心啊等等，就是人类的这种过患一样的啊，就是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原因呢，就是他的这个我见，实有的见呢，就是根深蒂固啊，就没有呢，就是一点的是见损和撤坏，以这样的缘故呢，他们的这种苦行呢，就是无理的这个苦行。 所以佛陀在这个大庄严经里面也有一个教证，就是说是此诸外道等勤修无力苦，就无有利益的这种这个苦行啊，单着什么这个虚妄，你坚守为上什么？为上舍吧，就是为上舍。如是谢见者，死当堕恶趣啊，如是谢见者，就是如是谢见人死当堕恶趣。就是这个经典里面已经说了，就是我们世间当中的有很多这个外道的话呢，他没有任何的这个利益的这种苦行啊，没有任何的利益，有你和无理的苦行就是很重要的。否则的话呢，可能有些现在有些人呢认为啊，佛教也是有时候是什么这个日中一时啊，就是佛陀也以前这个苦行过啊，那么就是我们佛陀也就佛教也是可长途啊，就是等等，就是有一些这样的说法。但是这个是这个有理的对精神和对来世呢，就是有理的一种这个苦行啊，有理的一种苦行。这个道理的话呢，就是常阿含经、增阿含经，还有呢这个就
说明就是佛陀他所讲到的这个有理和无理的这个差别啊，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懂到，否则的话呢，没有智慧的人呢，啊，是对啊，就是是我们也有一些这个苦行啊，就是是不是我们也天天磕大头，包括宗喀巴大师当时的是也这个苦行啊，就是苦行的话呢，就是说是他天天的是光脚这个转塔和转那个寺院呢，就是然后那个脚掌的是就是已经就是烂了，然后天天的是那个供满茶，就是然后树杖的就是烂了，就是树杖都是磨烂了，就是有这样的啊，就是。尤其是他当时那个正在读呼呼论的时候啊，就一段时间就是为了就是后人呢，就是为这个佛法而苦行呢，也做了一份苦行。但是这种苦行的话呢，最后真正已经开悟了。开悟以后的话呢，那么给世人就是宣说了真正的这个真理啊，就宣说真理。那么。罗提外道和还有这个边入天外道、梵天外道，他们就是有没有这样的这个真理啊？这个我们可以呢，就是有理无理的从两方面来，就是进行就是对比。所以有些教理上、修行上、窍诀上呢，你只要就是对照的时候呢，才会这个明白啊，明白就是。所以当年这个跟那丘培尔啊，就是他呢，就是跟到这个印度去，就是跟这个很多的这个外道呢，就是进行这个交流。交流的过程当中的话呢，他就深深的就是。干到就是越来越就是从真理上寻找的时候呢，他说是我的这个本事的这个伟大之处的话，那就是自然而然会这个明白的啊。他说过说是有些宗教的话呢，通过这个学展而得到的，而我们的这个佛教的话呢，是什么样呢？他说一个很平淡的语言，他说呢，是这个不杀害这个虫类的，这些比丘们呢，就是进行弘扬到呢，就是来自这个东海到这个西海之间呢，就是这个弘扬者的这个思想的这个这种这个方法呢，就完全就不同的。啊，就他们有些宗教是，有些是为了自己的利益，有些是为了就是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覆盖真理的方法来就是进行这个传教的。而佛教是什么样呢？不杀害任何众生的一种这个真理，就是包括连这个虫类的不杀害，就是这种精神我们想一想啊。就是不害众生的，就而且这种众生呢，不是指光是人类，就是所有的这个众生呢，这个是佛教里面的最这个主要的一个方面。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慈悲方面的超生呢，就是在这里面是没有这个讲的啊，就慈悲方面的超生是没有讲的。这里面是只是讲缘起空性方面的这个超生啊，所以我们一定要还有
还有一份呢，就是啊，就我们这个表面上看起来就是不杀害虫类的一个比丘的话，那好像这是很简单，但实际上里面有很深深的这个意义啊。我们这个佛教是什么样的这个性质，在心智上应该对人类哈，对整个世界呢，就是从来没有产生就是就是以佛教的教义来没有这个做过战争。所以这个是我们作为佛教徒的话呢，一定要就是要懂得啊，否则的话，有些佛教徒当中当然是有这个修行不好的，修得安生不好的啊，懂者都是开始拉圈的，就是打别人玻璃的啊，有啊，就是这个是佛教徒里面特别苛扯的，特别那种这个不讲道理的，就是自己诚恒心依法出来的时候呢，这不是不是真正的佛教徒呢？肯定不是真正的佛教徒，这是穿这种这个佛教徒的衣服，或者说是就是有种怎么说啊，就是那种这个特别就是连自己的真知真念都是没有的，就是这种人是只是外皮就是穿的啊，就是就穿的那个衣服而已，但他是不是真正大乘佛教徒呢？就是绝对不是啊。绝对不是，因为大乘佛教里面，我们入行论里面怎么讲的？修安忍啊，就修安忍是怎么讲的？把所有的众生是看成什么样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不要说不是自己的这个身体啊，连一句话都承受不了，然后一点点事情都是接受不了的话呢，那这不是佛教的这个精神。所以我们不能认为是这个人的过失呢，就是贴在这个交易上啊，就这是始终都要这个冷眼了之。那么下面就是这样的那个，这是这个歪道呢，就是跟这个佛教呢，就是有不生之处在这里。